就是这边。哇，你蛮早。432号应该就这里下去。哎，对呀。钱装在里面。啊，钱袋啊。那枪对吗？枪。啊，不是说我们两边都不要带家伙。你死脑筋的，说不带就不带。啊，出来混要讲义气。黑，我跟你讲义气啊。黑，我等下带枪，你没带枪怎么办？好，那不然我回去。算了算了算了，走了。霍娇娇就走了，算了，随便了。黑狗，不知道，他跟我约这边。黑狗，哎，老大。黑狗说，我可以拿一半。上班不要看成立资金出品不少的戏剧作品，然而剧中成员的演技却备受关注批评，所以这次我们请公司的三位主要演员表演同一桥段，让大家票选找出到底谁是公司演技最糟糕的老鼠屎。好来鸟演技 Action。 你们鼻子是大小没有，为什么你要行那个鼻？我觉得你刚才有点过分哦，我觉得你笑得很开心。等一下是这样，就是我们会让你有一个排练的时间，但是呢，重点是怎么样啊？你等一下演的时候呢，我们演一次。我，你走两个，然后我大概走到第四个，你就会在这里。把这一段对话讲完，然后你不耐烦，你就会走下去，我跟着你走，这一卡就结束。等一下打的部分啊，站在你后面说，哎，老大，然后你就会走过来，就会同领导。你觉得就是今天你这个剧本看下来，你们三个，你觉得谁会最好看？我觉得要看待会我拍的感觉。那我现在的想法是，就我跟老板啦，这个感觉是讲台语，然后大吼，我干我干！哎，这什么意思？他已经预判了人家的人，他的表演家就这样。所以你的关键点在老板。对，因为我都不是这种，是那种纸中豆腐的角色。哦，演这种角色有点尴尬。试试看，看表现了。好，开始拍。有，我要收小兵机。就是这边。哇靠，这么难找。432号，应该就这里下去。啊，等，先等。钱准备好了吗？在里面。枪呢？枪？不是说好两边都不要带家伙吗？怎么死脑筋呢？说不带就不带。说话会要讲义气吗？人家我告那么阴险，你跟他学讲义气，北气。好，那我回去。哎，等下，霍娇娇就算了，走。好。老高，哎，老高你哪里？不知道，他跟我约这了。我弟现在几点？现在6:30。不是好约6点吗？我弟打电话给他。干！哎，老大，怎样？没公司，可以拿一半。
看他鼻子是什么了。三小一定要问一次。对，哎、欸，不错哎、欸。哎、欸，我觉得你们那个设定，哎哎哎，干嘛干嘛干嘛？小看第二遍了。这两个角色之间的情感呢，我已经完全知道他们两个之间的。等一下就是让你们排练。对，你觉得说不用排练啊，欸、这一演的。哇、哦，在闹什么？我是这个角色，我还需要排练吗？那就是我人生。我刚刚有被，我有被感动到。感动哪个小？不是我，我有被难过到，我刚眼眶也放红。他跟他互动，哎、欸，什么死脑筋啊？代表说他们其实大哥跟小弟的那个地位没有分很细，但是他是照顾他的，就没想到他为了那一半的钱，最后捅他那一下，那个老大眼睛里面是有泪的。我等一下就是要在那个坐下来的时候，我要流出眼泪。你要不要帮你准备 wasabi？ 不用，我要直接来，我要进入那个角色。你等下只能演一次哦。他真的要排练一下，真的要排练。没有可怕，好可怕！他会戳到我吗？会啊，但是他是会戳进去、哦。好可怕、啊！对，握住我，刚会痒哎、欸。对对对，有信心。我本来有一些关键地方演不出来，就是要哭，哭不出来。哦、我觉得那是天赋的问题哦，天赋没有到。好，那还有什么话跟其他选手说的吗？小欧应该是我比较难缠的对手。老板呢？他这个人他没有他的逻辑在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直接开始了。好，拜。狗咬狗菜哥篇 ，Easy Take One， 就是这样。那、啊、这里怎么那么难找？430号应该就在下面。那你钱带吗？装好了。枪？枪？啊，说好不要带家伙吗？白痴，那叫你不要带你就不要带了。出来混总是要讲义气吧？他怎么跟你讲义气啊？哦。哦，好，那放我回去。啊，算了。先这样子，你之后再不带你自己小心看看。今天我要被领听的。嗯。啊，我告了。好啦。我知道哎，他跟我约这里。看你你啊嘞，他哪去多了？你跟他约几点？我跟他约6点，不过现在6:30。看你啊嘞，几口？你老婆？啊？不用，20分钟哦。不是说可以无限吗？我排到今天晚上6点了。对，怎么那么难难找啊？423号，我刚刚那么阴险，我在跟你讲义气啊。啊，算了。哎、欸，老大，嗯，哎、欸，等一下我镜头在这边的话，我应该叫老大。对，专业。哦，对，有这个。哎、欸，多吉，现在几点？嘿 ，Siri， 现在几点？现在6:30。你觉得就是整个排练下来有没有什么难度？剧情的深度不太够，难以凸显就是说作为一个重要角色的他内心一些心境上的转折。是，就是说我们刚刚可以看到说他很关心时间那个问题，是，那到底对他来说时间为什么很重要？还有欧告跟他之间到底恩怨情，因为看起来对欧告是有些抱怨。对，因为这个东西剧本上没有写的，所以我只能在自己里面做一些演员的功课，把这个背景给写进去。找到什么名字？还有名字吗？他的名字都没有。欧告有名字，我没有名字，取一个。我跟你讲，白虎，你觉得其他两位到时候表现对你来说有没有威胁性？很多人都会觉得感觉不到小欧的演技，我觉得这件事情对他来讲不公。他的演技精湛之处就在于那个平凡的感觉，好像没有特别厉害，但是问题是呢，实际上有丝丝入扣。但缺点是什么？让他演主角的话，他没有办法把这个角色演出来的话，就平平的，没有办法让他啪菜哥，你就算给他一个平平的角色，你要演一个尸体。
他对面的姐姐成僵尸，再平常姐的角色，他都会把他啪演出来。可是这是他的最大问题，不需要他演那么多，他演那么多。那你呢？什么创意？演技不足的部分，我们创意了，让大家感受到这个角色的深刻之处。那些剧本没写的地方，我们要补齐，我们要写好他的背景。不愧是能够出来开公司的这个新媒体的这个领头羊。好，那我们来开始。来了狗咬狗，刮几片一击退关。就是这边，看那么难找啊！432号应该就这里下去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现在，不要不要来，不要走，枪啊！枪，不是说好两边都不要带家伙吗？人家叫你不要带，你就不要带。啊，是不是知道变通啊？就是为了我们，他们太吵，那个太吵了。完蛋了！这个是我的问题吗？不然继续啊！出来混总是要讲。等一下，干你老师的！帽子出问题是我的错。没办法啊，那我有时候继续啊。不是。鸡巴干你娘的鸡巴！操！出来混应该讲道义吧。你跟我会殴告这么阴险？你讲道义，他讲道义吗？干你啊，鸡巴干！那我回去拿。啊，不用了，算了。那连个帽子都戴不好的，我还指望你做这件事，算了啦。我告嘞！不是啊，他跟我约这啊。那几点？现在6:30。喂 ，Siri， 现在几点？现在是下午3:24。诺基，你有点怪怪的哦。你想太多了，帮我打给他哦。哎，老大。嗯。要说，我可以拿一半。老大，你冲啥？Siri， 爸爸，浏览器记录删掉。什么？哎呀！吓死我了！我觉得蔡哥一路都演得很好，直到最后被刀插的时候，感觉好像没有感觉，有一种他很难过，可是他没有痛觉。老板虽然说搞笑成分居多，但是我觉得老板有一个。演对的地方就是一开始他有让很像在搞诺基，会让人觉得后面诺基反捅他是有道理的。比较哦，他比较没有把他跟诺基那种共患难的情谊演出来，我觉得这个比较可惜。可是他在后半段又变得比较熟练，比较进入状况，所以我觉得不错。然后蔡哥，我觉得他就是。有把这个角色放在心里，就是他有对造型去做一些设计，让他更融入这个角色。然后老板就是发挥了很多创意，老板的演技跟临场反应我觉得不错。我觉得老板很会运用他的双下巴，被捅一刀的时候那种有种沧桑。蔡哥的话是那个嘴巴，他一直用嘴巴这样子，包包包，鱼的那种感觉，但是其实那个是一种渴求，是。怎么这样子？那种背叛的感觉。这什么这么夸张？小欧的话更特别，他是用他的颧骨在演戏，他的颧骨这边都会一直抖动抖动这样子的这种感觉，在最后那个抖动的感觉，就是他恨诺基的那种感觉，我都有感觉得出来。所以这三个人其实有点不分选职。哇！小欧就有一种就是跟诺基是平辈，然后一起长大的那种会互相吸那种感觉，然后后面他被捅的时候会有感觉到痛感。
后蔡哥是有一种就是痛感没有感觉到。我忘记跟大家讲，因为我以前身经百战，所以我身体有一部分是钢铁。小二的表情最后青筋那个真的让我觉得超痛，然后老板就是临场反应非常好，如果是以一个 YouTuber 影片来讲的话，赞。我觉得小欧吼，小欧其实演很好，但有一点可惜，就是他声线没有那个流氓感，就他演出了一个外省挂的小流氓的感觉。有生者，小欧其实他很瞎嘛。小欧，那蔡哥其实真的就是演出兄弟情，他要演出心痛大于肉痛。老板的死法已经是另外一个境界的浮夸了。哦，好的，接下来大家手上都有一张纸，那我们现在每个人呢只能选出一个哦。诺基来一下，你刚刚是不是有丢？我丢了，我丢了。你刚刚说你看到里面，你分辨得出来有些人是真的有带热忱出来的。其实应该是说，我可以感觉到每个人都有在演技这一块，他们都有很认真去投入，但是他们是用自己的方式去诠释。如果你只是单就于他是不是很认真演这个戏，我觉得所有三个人都是很认真的演，但他们演法跟切入的角度都不太一样。你在讲什么？你要不要直接讲了？这就是影评了，这就是影评了，这就是专业。第一届三万票看演技开票哦，开始进行我们的开票仪式。哦，哎呦，小欧一票，真的，小欧一票。来，请猜，请猜，瓜子一票，蔡哥一票，蔡哥一票，笑笑七岁。这边公布我们第一届三万票看演技大考哈，小欧五票大总统。充血的那个青筋，好，你觉得选举不公？我觉得选举不公。你觉得该怎么办？我跟你讲，我觉得有一些，我不是贬低各位专业评审的水准，你就是一样，但是我认为很多专业影评人都跟市场消费者真正的心声差距太远了。哦，所以我希望各位观众亲自来投票，告诉我们你觉得谁的演技比较好？来拉票时间，来九月三号之前，如果你喜欢我的演技的话，请你投票给蔡大哥是对的。如果你认可这次影片的结果的话，就请投给小欧演技王。如果你觉得真正全方位的演技才是最棒的话，请记得投票给老板演技顶呱呱。如果你喜欢这次影片的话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。投票！快投票！蔡大哥是对的。